部分，还有就是沿线的保育鸟类的这个部分，我们怎么样去让我们的建设可以执行，也可以符合到我们环保人士他们的需求。比如说我们的防风林确实有防风，跟我们这样的一个阻碍，在我们的台风来袭的时候可以来帮我们抵这个风向，跟我们保障我们生命财产安全的这部分。既然我们不要去伤害防风林，我们是不是可以往西的延伸，然后改变一下我们的路线，然后把我们东边的部分要延伸到东边的退回来一点，然后往西延伸。那往西的话就是影响到我们的花生园啊，我们的这个蚵仔含金鱼啊，那这样的影响就比较少一点。还有就是我们在这条整个路上面的这个树木移植的部分，我们也要做一个树木移植的这样的一个规划。还有呢，我们减少防风林的伤害，跟我们怎么样把我们的保育的这样的一个生态降到最低的部分，我觉得这个是可以符合需求，而且在我们目前的这样的一个科技跟我们的规划执行上其实是没有困难的。在这个部分我觉得我们必须要跟环保人士来说清楚讲明白，让他们知道这样的一个做法里面，我们要把我们的噪音，把我们的交通影响在我们建设的时候怎么样降到最低，甚至于能够来跟他们做一个广泛性的说明，我觉得这很重要。因为我看看每一位委员所说的每一字每一句都非常的针对我们的建议执行来作为一个评论，也就是在指导我们怎么做。比如说保安林解编，我们解编了没有？计划执行考虑偏西来做执行。还有呢，树木移植的计划书、海岸路、人多的住宅区，刚刚您说到的这个花中花女的部分怎么来执行？如果他没有执行的话，那这个部分我们就很肯定的跟他讲说，这个阶段我们是没有要做的，所以呢暂时不用再去考虑到学生上下课的问题。还有呢，环境限勘以及实际的核地书、旅客的一个景点车位的放置，这一些等等都是委员提出来的内容嘛。其实委员在提出这个的时候，也就是告诉我们，你们花莲县建设处、你们规划公司该怎么做。我要的东西就是这些，你有没有针对我要的内容？这个土方平衡的列明有没有？现况的路况的评估报告出来了没有？然后现今与88年度我们的交通差异的整个差异值，还有我们在做的时候的空屋问题、一级土地回收的国际高度问题、建始的社区影响评估，这个都是委员要的。如果我们刚刚提了那么多，我相信我们建设处那一天一定应该做了实际的这个录音的记录。我们只要针对委员提出来的，也就是委员就在提点我们怎么做嘛。那为什么我们的环评公司只拿出了，我们的这个环境设计公司只拿出了几张的 3D 设计图，他就要告诉我们说我们要这么做？我觉得这攸关到我们花莲县很大的一个交通问题耶。为什么这么做？为什么这么说？他们一直在说到底这个是交通问题吗？当然是交通问题啊。我们108年整个苏花改苏花替下来之后，所有的车潮人潮一个省道是不足以应应的，尤其在北山站的部分狭窄的部分，它怎么样来疏解当时到时候整个车潮下来的人潮？如果省道因为有这个事故，或者是说因为各个状况塞车了，或者是说中断了，等于花莲呢就没有替代道路了。所以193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替代道路以外，在我们的七星潭有这么多的这个游客跟人潮，在我们去年哦，我们观光处也提供了一个非常正确的数据，去年104年就是进来了1000万的人潮观光客到花莲来，我们的车辆也在这3年内提升了10000辆，还不含外地来的车辆或者是挂牌外地的车辆，
这样的一个车流量，我们在花莲的部分，每次去新潭都说塞车了。其实为什么塞车？193七星潭这边塞车跟我们省道塞车都不是好事，我们必须要有两线的替代道路来让我们花莲作为一个救急救难用的这样的一个道路嘛。所以这一个193线延伸之后，我们整个花莲市要把我们的这个殡仪馆，要把我们的清洁队来作为一个更妥善的这样的移开，然后把整个这样的193的整个的交通网活络到我们整个光华，这是一件多么重要的一个建设，而且呢是要打通我们这个北花莲的任督二脉的一条道路，是这么重要。我们希望下一次环评的时候，处长，我们能够好好的把这个环评的工作，刚刚本席念的这个问题，是我用手记下来，我相信你们有更实际的一个记录，我们一定要准备好，做好我们前置作业的工作，不要再让环保人士来质疑我们的这样的一个环评的问题。而且在那天会议上，本席也答应所有的环评跟我们花莲县的县民，我们花莲县政府，我们县议会所有的议员，我们议长的代助理也到了，我们县议员一定要做好整个193线，甚至于我们花莲县建设监督的这样的一个工程品质跟整个执行计划。所以我们希望哦，建设处这边能够把我们193的这样的一个状况能够好好的再来延伸研拟，做好我们很完整的规划，来作为给我们一个乡亲一个好的这样的一个很好的交通。因为我觉得未来的193是要平衡我们省道作为一个救命大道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条道路，不管是省道不通了，或者是193出现问题的，至少我们有一个配套，有一个替代道路可行。好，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我们地下污水哦，吉安乡的部分，我们知道还有很多村还没有做完执行。我们知道我们花莲县的道路不希望在铺成之后又来作为一个挖掘，甚至于工程单位要挖掘，我们都能够在铺成之后的3年内不要进行挖掘的工作。所以也因为地下污水位失作，让我们很多的道路都没有办法作为一个很平整，尤其是道路的路面的凹凸会影响到随时随地生命的一个威胁。所以啊，这个处长你说一下，我们目前吉安乡哦，污水下水道还没有执行的部分，包含了北昌、圣安，还有我们太昌永安的部分，到底什么时候才可以让我们来做执行？有没有一个正确的数字跟期程？谢谢议员哈，对不起议员，我刚刚先回应一下193线那个部分哈，我简单讲一下，就是说，因为环评委员确实他们的意见都很专业啦，那这几个环评委员都给了蛮多的意见，那我们会针对环评委员的意见，都请顾问公司全数来修正，按照委员的意见来做一个整个报告的修正。因为这个防风林那一天我们在开会的时候也有明确的说，我们的路线事实上现在全部都偏西，而且在0到 7K 那一段的路段呢，它事实上它有很多危险路段，那我们有一些截弯曲直的部分呢，全部都是偏西的部分，而且我们现在还有树木跟防风林补植的部分，补植的面积都超过了我们现在使用到保安林地的面积，所以这个部分我会请环评公司确实的把这些相关的，对，因为还有我们公路的路段，还有我们很多是弯曲道路的路段，还有狭窄的道路巷道里面，我都看到了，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可能要来做一个更审慎的评估。是，好，那个处长你简短说明，因为我时间有限。好，那另外就是这个污水下水道的部分哈，那现在目前在吉安的部分还有北昌村、圣安村、永安村跟太昌村，那这些的部分我们目前在明年度会争取，因为我们现在正在提报这个污水下水道的第三期实施计划，那如果今年经过内政部营建署核定的话，那在明年度我们就会
编列预算，然后开始来做这明年度是106年度吗？106年度，所以要延伸到106年度。那对于我们的甲信的这样的一个道路的修复，我们一定要做得很完整哦。是，因为我们的道路的这样的一个坑坑洞洞都是生命这个危险的这个部分，所以我们一定要先做一个甲信的修复，好吗？是，好，谢谢我们处长。那我们请社会处。好，针对我们花莲县哦这个老龄化的一个部分呢、啊，所以呢，我们也希望我们花莲县的整个长辈长者能在我们花莲做一个很好的安养，也让我们成为一个呢非常幸福、非常快乐、安养的大县哦。那我们针对于我们这一次工作报告里面提出中低收入户老人假牙的装置，我们看到了有假牙的装置，还有眼镜的补助，还有我们轮椅的补助，还有我们这个很多辅具包含了气垫床的补助哦。那也都知道它其实是不受限在低收入户，而是65岁年满的一个长者，他们就可以来申请。所以在这个部分呢、啊，本席觉得我们社会处的宣导一定要到位，因为我刚刚讲的，其实我是看到了这个眼镜补助、轮椅补助是看到全国县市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宣传才知道的，所以我们宣导的这个部分呢、啊，在我们花莲县一定要到位，让我们的长者知道他们有什么样的福利，尤其我们知道我们在全县里面的日托有13班。我们的关怀据点有33，我们的这个关怀站有6嘛，那我们可以透过我们的关怀据点、健康站、日托班等等，也告诉我们的长者说，我们有这样的一个部分。还有呢，我们也可以透过我们的村里长哦，行政我们的这个民政处这边来做执行，让老人家知道，只要老人家有这样的资讯，我相信他们需要的时候一定会来齁，来作为一个申请，我觉得这是他们的社会福利齁。然后本席有遇到一个案件，就是我们的身心障碍的手册在换发的过程里面，它有一个过渡期，对不对？因为我们身心障碍的这个手册，它在更换的时候我们必须是回收的，对吗？好，可是呢，他开车出去之后，他的这个正本已经被收回去了，所以呢，他放在我们长障停车格的时候，他就受罚了。那我们在换发的这个阶段里面，是不是要做一个配套？也就是说，把它营业下来，我们上面可能要盖个章，哎，社会处认定他这个视同呢，我们的残障手册，因为在申请更换，所以呢，这是替代啊，多久到多久？让他们我们的残障朋友在停车的时候，或者是在做一个生活机能的时候，他会有一个替代性的、临时性的、占用性的残障手册来使用，而不会变成他被罚了以后，然后还要透过我们的交通队，然后再去申请，然后呢，这个钱要先缴，缴完之后呢，再退回给他，何需要这样的冗长手续，而且针对一个残障弱势来讲，万一他不会申请，那这笔钱是不是就充公了？所以我觉得在我们社会福利的部分呢、啊，是非常重要的哦。因为本席时间的关系，所以我只能先讲您听哦。然后再来就是游民的部分呢、啊，游民造成的社会形象，还有我们观光的这样的一个品质来讲，都是一个问题。尤其上次在永吉桥下，我们的游民呢放火烧，然后呢吵架的事件，最近呢我们在桥下还是有一些游民哦，所以这些游民的部分影响到我们的观瞻问题，影响到我们必须要去辅导的一些问题都在哦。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这个脱贫的部分，我们希望我们花莲啊这个脱贫方案，我知道讲起来两个字脱贫很简单，但是这个案子是非常大的，但是也是我们必须要去重视的，也是我们必须要去关注的。然后我们怎么协助他就业，怎么协助他去作为一个
非常的一个改善生活状况的一个部分，这个都是我们哦社会处必须要来作为一个想象的空间的一个执行哦。我们要先有创意，再来我们新住民的辅导。尤淑珍的议员的时间看起来好像很不足啊。我们今天就先按顺序先来了啊，等一下再说。那个接下来由魏家贤议员执行，执行时间十分钟。谢谢议长哈，我们在场所有一二级主管，还有秘书长，还有所有记者朋友们，大家早上大家好。好。今天进入了第二轮的质询，首先我要问一下，我们在场所有一二级主管，跟我们所有议会同仁跟媒体哈，会 CPR 的请举手。我等一下会问哦，不要乱举哦。好，一二三四五位哈，包含我自己六位，会使用 AED 的请举手。只有一位哈，在上个月，安县政府发生了一件遗憾的事情哈，那就是当场没有办法来立即来做急救，但是这绝对不能怪同仁，要怪我们自己训练不足。我们在场所有的一二级主管会用的人数非常非常少，那要怎么样要求我们在下属的员工也要来使用 AED， 然后会做 CPR， 我觉得这是要检讨的。首先我要拜托行政研考处还有秘书长这个部分，第一个加强所有的我们一二级主管都要带头来做，带头来训练。再来就是 AED 使用，还有整个标准化的作业流程。那我要拜托就是在花莲县政府未来是不是可以设置护士、护理人员？因为常常会有清明时间，相对的，我们花莲县议会也一样。今天像这么多我们所有一二级主管在场，我们一些议员，还有一些媒体记者。那前几天又有一些高张力的学生哈，一起到我们议会来，难免会发生一些冲突、意外，甚至有什么状况我们不能预期的。如果我们在当场没有这些设备，没有这些人员来做紧急的急救，谁倒下来的，谁都没办法负责。生命是无价的，所以我要拜托我们所有的主管能够来协助。首先我要请消防局副局长来稍微说明一下，在几个月以前跟大家说一下，消防局副局长真的是好人啊，好人才会有好的算是结果。当时候他昏下去的，刚好所有的天时地利人和救了他一命。那天我听他讲，我觉得真的是老天爷要请你再多做一些善事也要拜托你把你的所有的同仁还有一二级主管都能够加强训练。我想请你说明一下当时候你面临死亡关卡的时候，对于自己的一个感受哈。今天你刚好因缘具足，我刚问 AED， 你刚好来代班哈，来谢谢。我们大会主席、我们赖议长，还有我们各位议员女士先生，好，那我们答复一下我们议座哈，魏家贤议座的一个一个问题哦。这个感受哦，我醒来的第一个感觉是，我太太是家庭主妇，没有工作，我一个老大是国中二年级，那老幺是国小三年级，那第一感觉是，如果我就这样走了，那我的家庭怎么办？所以那时候我第一感觉是很可怕，真的很可怕。这是我最深刻的感觉。但是第二个感觉是我那时候我才发觉说吼，这个人生的是真的是蛮无常的啦。但我是真的是运气很好，倒在慈济大学。慈济大学每一个学生都会急救。那当天发现的时候，我倒的地方是学生出入的地方。学生一个帮我做 CPR， 一个找校护，
另外一个去叫警卫开大门。在做吸爆期间，他们下午把 AED 心脏变器拿出来的那一刹那，刚好又碰到我们楼下自强消防队的同仁在那边打球，刚好回去看到我，就因为我们基层同仁对急救，他一到现场一看这个病人的状况，他一看就知道该怎么做处置，所以他那时候看我好像进气少，然后呼气多进气少，那好像半步快跳到没电那个刹那，就知道说一定要马上电击，所以马上接手下护，因为他知道下护好像不是非常会用心脏电击器，所以他们接手之后，在当场我那个状况一看就知道心率不准，当然就电回来了。对，谢谢副座哈。其实为什么要请副座来讲？因为他有亲身经历，那亲身经历你才能够感同身受。那其实，在场我们有非常多的一二级主管都有一定的年纪了，其实在工作压力上面都非常非常大。那在工作上面也是一个高张力的工作。如果今天发生了意外，不只是整个工作没了，家里面也会被拖垮的。假如我们 AED 跟我们 CPR 是每一个人都会的话，那你有可能你就会救到身边的人。我一个好朋友在去年的时候，他做外贸公司，他捐了花莲县政府我们教育处40台 AED， 今年他还要继续再做40台 AED。 他给我一个原则，他要求厂商务必要做到每一位学生甚至村民，因为他放置的地方是所有村民有可能会运动的地方，师生会在那边上课的，绝对会在上课的地方。那我们一定要让他定期的训练，一定要会 AED 这样子的一个操作流程跟 CPR。我觉得他的观念非常正确。像我们议会有100台 AED， 可是说实在的，到底有多少人会用，我也不知道。那我们摆的程度、面积，在花莲县政府，我知道好像在服务台有100台。那其他的地方，换县政府这么大，不难免说，如果同时发生两件了，到底谁要先用，谁要后用？曾经我听到某一些主管说，没关系，门诺医院很近，几分钟就到了。可是当打下电话的时候，你根本不知道说救护车什么时候会来，觉得这是非常非常可怕的。副座可以请回哈，谢谢。其实我一直非常在意哈。我们所有同仁的身体健康，因为我曾经在医院服务过，看过生命就在前面流失，怎么样把他救回来，这是我们应该要做的。也许在政府部门在工作的时候，有的时候是非常非常的繁忙，非常疲累，当你没有遇到的时候，你绝对不知道到底有多可怕。像上个月林科长这样离开了，造成大家非常非常遗憾，他是一个非常优秀的人才，副座幸运的天时地利人和救了回来。可是有多少人能够碰到这样天时地利人和？我们没办法创造天时，但是我们可以创造地利跟人和。每一个人都能够做 CPR， 也能够使用 AED， 我们的 AED 放得非常密集，这有可能就可以把一条人命给救回来。想要拜托哈，秘书长跟行政处处长哈，做哈，在这个部分哈，务必要加强，甚至在我们县政府里面，一定要摆设护士，因为来陈情的民众非常多，你永远不知道他的身体状况是怎么样。来陈情的有的非常激动，激动之余，有可能造成他的身体状况就出现了不一样的反应，万一倒下来了。人家说，为什么没有做到紧急救难？我们为什么没有做到紧急的让他心肺复苏？觉得这是非常非常可怕的，也要拜托大家哈。还有在我们警察局这个部分哈，也要拜托让同仁能够多多训练在 CPR 跟 AED 的部分，因为他的工作真的非常辛苦哈。还有我要谢谢我们副座哈。他给我非常宝贵的一个建议哈，其实在未来我们所有的机关里面也能够多多推广，在学校教育也要拜托处长哈，带给学生如果碰到紧急的状况的时候，我们应该怎么样做标准化的作业流程，
我要请你跟跨局处跟卫生局来做合作。那如果第一时间发生的状况，学生一定是恐慌的。但是如果你有长期在演练的话，他会把恐慌当作成另外一种能够处理的问题。在学校我们要教导孩子如何解决问题、处理问题的一个能力，这也是另外一种教育的方式。然后我也今天非常谢谢我们业级主管，真的很辛苦。那我第二轮的质询时间也差不多要结束了。那这段期间里面，我们看到非常多的问题，也跟大家做探讨，也希望大家能够回去来做一个集思广益。然后在下个会期，我会提出我的对你们的问题的看法，然后请你们做出正确的回复。以上，谢谢。好，谢谢魏嘉贤议员的质询。接下来由宜孝议员质询，质询时间20分钟。谢谢主席。哎，秘书长，严秘书长，所有议会的各局处的处长，议会同仁，新闻媒体先生小姐，大家早。早。各位辛苦了。还要下午就结束了。那这几天呢，议会里面所有的议员的表现非常的杰出，我感受到我们机关的所有各局处的处长的表达能力啊，越来越给我们一个肯定啊。当然本席啊，延续我上次的一个议题啊，来继续在这个第二轮的时间呢、啊这个探讨，来，请放一下影片。打乱了，对，那个这个是，哎，局长你不要，处长你不要来啊，你看一下就好了。这个是在台市一线颜了的技术观察。因为它是关系到这个整个环境的影响，因为它刚好是临近在海边呐、啊。客人如果要北上的话，大概会瞭望到这一个非常珍贵的一个景点呐、啊。但是因为可能是乡公所的作业要迟钝还是怎样，中央的经费已经到位了，7月份。马上就要丰年祭，我们本席希望我们移民处啊督促寿丰乡公所要快点将这个博物馆快点把它给站起来，因为这个会影响到整个环境啊跟它的这个景观呢、啊、不一样。再来。这个是有关我们人民生活意识品的一个条件啊。当然这个案件不是我们地方民意代表所要这个了解的，但是我必须要了解，因为这个是跟我们的人民啊生活是息息相关，有关于渤海华的这个草案啊。现在仍然躺在这个立法院，我期盼52年以后的新政府啊，快快将这个渤海法案结议，牵涉到我们很多议题了，非常的重要。我念一下，它是第三条的规定了，很清楚明白写的哈，《原住民主基本法》。虽然政府已经承认原住民族土地及自然资源权利，并且为办理原住民族土地之调查及处理而设置原住民族土地调查及处理委员会，以及原住民族得以原住民族地区以传统文化治理或自用时，依法从事猎捕
野生动物，采取野生植物及菌类，采取矿物、土石以及水利、水资源等非盈利行为啊。但原住民族行使上开权利时，例如水利法、矿业法、土石采集法、枪爆弹药、盗窃管制条例等，到现在还是受到限制。因此，很多我们的基本的文化的实施受到限制。再来一个第四点，讲得很清楚啊。这个原住民基本法规定，政府和私人原住民族土地从事土地开发时，并对于当地原住民族进行这个调查，要调查，并取得其同意和参与后，再依原住民族的意愿办理开发，很清楚明白，都是权力的问题。当时我们的中央立法，直至到现在无动于衷，都没有动作。所以我们在办文化的同时，不管在山上也好，在海边也好，都受到限制，并且被逮捕、抵力。前阵子有一个乡亲，那是台东的，我在办，他到海边去拿了几样自己要带回家煮的菜，结果被海巡署逮捕，以违法土地法的这个条例被逮捕了。这个老百姓是为了他自己生活的菜肴，到海边去拿只能几样而已，那样就被逮捕了，有什么政府啊？非常的厉害啊。尤其我这个原住民啊，礼拜六礼拜天虚卷了、啊、到海边去，我们原住民要的不多，只要够就好了，因为到个建署啊，到海边去一边采一边煮，包括我们警察的同仁也是一样，很难得休假哈，休假到海边去，啊，也是这样的情形，但是他们都不敢下海，因为他懂得法律啊，而我们这个原住民也不懂法律啊，就随随便便到海边去了，就拿一下，而且东张西望，怕被逮。我认为这样的法律、这样的国家不一样，所以本席在这边呢，要要求，因为我是地方的民意代表。需要这个声音啊，52年以后快把它定案，让我们的原住民啊，不管打猎也好，狩猎也好，捕鸟也好，依我们的文化的传统的习俗来进行我们的祭礼活动。所以本席要在这边跟我们的那个有关单位啊，把它好好拟一下，将我们的意见呈报给这个中央。再来，我接到了一个残障人士的一个电话，他说希望我们车底板的车子啊，哦，在服务的时候，现在那个副坑没有了吧？那个副坑没有了哈。现在都是用计程车了，啊？还有富康吗？那我所看到的就是有计程车，都是新的哈。那他们是说，是不是他们需要请他们过来的时候，一时间我们这样的计程车的服务到位，可以吗，处长？可以哈。好，他是这样跟我讲哦，希望他们在急需的时候打电话，因为他们行动非常的不方便，所以也希望说他们急需的时候哈，哎，你要讲不要，你跟我讲就好了哈，你给我把那个口头报告就好了，那个书面给我回应就好了哈，因为我要跟他讲，所以我也希望说我们的残障人士啊非常的可怜。刚刚我们几位前辈议员也在讲服务的事情了，
所以本席也在这边再来，希望我们的社会处啊，将我们残障人士的所需求啊，一直到位，因为他们也是希望我们关心那些朋友啊。再来，这个民政处，我发觉啊，受封啊，从办公处，不，从办公处哈、啊，怎么会在派出所？村长的办公处怎么会在派出所？派出所是我们最不喜欢去的地方，包括我们也是不喜欢去派出所。你这个村办公处设在派出所，怎么可能？那我们乡亲要怎么洽公呢？到派出所是最不好的行为，才到派出所啊！你这个老百姓要去找村长啊，要到派出所。这个好像有点不理想吧，就是这么实际的一个情形。这个在岩寮啊，岩寮村长的村办公处在岩寮派出所，岩寮派出所，所以村民就跟我讲，也帮忙一下，过去是如此，现在是不是可以改变一下，我要把那个村办公处放在派出所，我说那就是村长一天到晚没有事情做，因为老百姓不敢去找他。啊，所以村长好帮忙一下，这是老百姓的声音，还不是我的，所以快快，我们村民乡公所要怎么样把这个村办公处啊，原来那个地方有很多闲置的空间的房间啊，怎么样应该不要再派出所。所以那天我真的去的时候，村长说他在派出所，我也不敢去啊。我带老百姓去，老百姓说我不要去，麻烦。我说你要喝酒吗？他说没有啊。所以派出所是我们最不好去的地方，包括议员也是一样。所以在这边呢、啊，那个村长帮忙一下，给我们这个老百姓解决一些事情。最后一点我要讲，我们县政府啊，尤其是我们各级处的处长，当我们议员在咨询的时候，尤其是阿妹哈，每次在咨询都在流泪，一直讲，议员是代表人民来咨询的，但是我们的意见呢、啊，我想你们说今天非常清楚，但是执行的任务非常的重要，我们要的不多哈。告诉你们要怎么去做，一次到位，不要再而三次的要求。但是我发觉到有很多，我讲我的部分啊，还是 OK， 我们没有跟各位有什么默契哈，没有。因为我的执行方式是，你不做，我要去追案，我一直追案，追到你答复我，我要在现场，你会看。我的理由是这样，当然我们很多的这个各级处的处长啊，有蛮认真，但是还有部分哦，县长会勘的时候，前半人员一定要到现场，不要含糊啊。很多那个土地啊，明明就是有人的，就很奇怪，就租给人家，造成原来租的这个人莫名其妙的。优先数怎么后来就有人来承租呢？所以我们的承办人员一定要到现场了解这个状况，这个到底是有没有人使用过的东西，并且地上物还有他的过去的地上物，怎么可能会叫第二人来承租呢？所以本席在这边特别要求，不管是县政府也好，我们的这个各乡镇公所的承办人也好，会勘的同时，公民的来往一定要会同，当这个地主的人同时会勘，举例，荒富国有地划编为元宝地，躺了20年，到我这边来陈述。我一上就把它搞定了，原因他说
船半人员劳动得非常频繁，所以科长不晓得还有这样的旧案。幸好这个老百姓到我的服务处来，那么简单的事情待就待20年，幸好一时间一上午 搞定了，一月份要把它办理完成。这个老百姓掌声响起啊，告诉我一言，你真厉害。我说我不是厉害，是你厉害再来找我。所以由此可见，我们的公部门啊，要细心，不要把那个公文放在抽屉里面就不管了。等到我们去查办的时候，原来是在那个地方，老百姓是无辜的，非常无辜啊。所以本席要在这边勉励啊，我们的公部门呢、啊，不管是县政府也好，各乡镇公署也好，我们的承办人员真的要很要认真。我就跟光复乡的乡长谢乡长开炮了，啊，就是这样。开炮不是骂人，是警告他那个承办人员呢、啊，不可不得啊。再有这样的，啊，我们就听听就好了，不要责怪啊，处长啊，我这边是感言的一些话，因为我要拖我的时间了，啊，听听就好了，因为已经处理完毕了，20年的嫌案 ，OK 的，谢谢，我们那个秘书长要谢谢那个谁哈，人民处，还有那个谁那个文化处啊。啊，警察局啊，还有那个谁，教育处啊，还有环保局啊，还有文化局啊，通通是，还有民政处的通通是，啊，他们都很优秀。秘书长，今天是县长不在啊，我趁县长不在的时候告诉你，通通很优秀，啊，好不好？对吗？哎，对，讲对了啊，今生去呀、啊，柔性问政。各位部委啊，今天下午就结束了哈。我要说结束完毕之后，一言既行事，哎，物理不才绝对不是好事啊。我们每一次到县政府去请示的时候，我们都一直认为是在开会中啊，所以我们很多议题啊，当成是开会的议题，所以啊，不要一直认为说会议结束了，我不管你那么多，不是这样。是这样，希望我们要同理心呐、啊，接受议员跟老百姓的这个啊，这个请托、啊。在这边呢、啊，我的时间剩下3分钟，我也不耽搁下一个人咨询的时间了、啊。那这个是两分钟、啊、我就不以继续讲我的这个议题啊。在这边呢、啊，感谢各位辛苦各位哈、啊，这几天来的这个回答。跟配合，我们在这边呢、啊、相依为命，同舟共济啊，为我们这个未来52年的这个愿景呢、啊、来等待。祝大家，谢谢各位，我的咨询到此结束。好，谢谢宜夏委员的咨询。好，张秀华议员，很谢谢啊，啊，幸那全国版啊。哪讲好歹事，各来宾拢是歹歹事哈。那对最近这些中华大学学生在旁边起发生这个事件呐、啊，那本位我们在议长昨天召开记者会，啊，也跟这些学生答应说要修改这些修正嘛，这些规则，为了向社会一些善意的回应呐、啊，本席在这个提案将我们花莲县议会录影管理规则的第6条啊，本位会议时除依其他法令规定外。非经大会主席许可，任何人不得在议场内录影，是把第2条把它删除掉。这是我的提案，谢谢。好，那个议主任，你念一下那个提案的规则。不好意思，请主席容许我在位置上面。好了，好，你在位置上。
依照本会议事规则第十条的规定，议员临时提案或临时动议须有四人以上附属或附一，且以具有急迫事项为限，于下列期间提出第一款报告事项后讨论议案前，第二款依照议事日程议毕个案后当次会议宣告散会前，这是提案的时间。第二项是讨论的时间，前项提案应否提前讨论，或是议事日程所列议案议毕后讨论，或列入下次会议讨论，由主席征询出席议员过半数同意决定之。附带报告，今天就是我们有签到的议员总共有16位。好，那个我想这样了啊，那个什么，那个你临时动紧急动议啊，提案出来，那必须要有在这一次，你是希望在这一次的定期会就提出讨论，是吧？好，把麦克风打开吧，把庄业的麦克风打开。来，庄业你请说。庄员先请说，你请说，对啊，就是这一次啊，就这一次，这一次二读会就列入来讨论嘛，好不好？王中也，好，谢谢主席哈，我想我先复议庄议员哈，他要修正这个我们的录音录影办法的一个用意跟用心哈，那我在这边提议就是说，因为现在是总咨询时间。哦，大家出席的这个状况不如我们5月16号左右那个二读会跟三读会时间，所以我建议说，在那个时间点哈，有更多的议员参与大会的时候哈，针对这个事情来做讨论啊，谢谢。那个我先解释一下，王彦可能误解这个意思啊，我讲今天紧急动议他提案出来以后，还是要送到小组审查。小组审查就照那个，本来这个案子你如果要之前的话，就之前要议会或者在前面就要提出来，但前面没有提出来，没有在程序委员会送入审查的时候，就必须要在这个小组再做重新的一个审查。今天提案到底各议员同不同意？如果同意的话，我们就是列示完成一读，然后进入二读会，进入小组审查，然后再到时候。在二读的时候，我们再继续讨论。有没有议员？可以。今天如果法定人数够，整个也过，就是够了。要不然干嘛提叫做紧急呢？啊，这个主席才是。那个，按照议事规则，那个法制主任这样人数够吗？在场有赞成的请举手。赞成的请举手。赞成那个庄世才议员的请举手。一位、两位、三位、四位、五位、六位，不够啊。啊？七位同意吗？就整个修改嘛。七位同意吗？七位你同意吗？我个人同意啊，所以我加一票。那这个还少一票，他同不同意？啊？那个迪布斯演。这个哈，其实那个办法有很多东西要修改，不是只有这一条而已啦。我是建议今天质询之后，其实还是要开一个会议，就是特别针对这个议事规则来做修改啦，因为不是只有这一条而已啦。以上，谢谢。迪布斯议员的意思希望说整个议事录音录影办法管理规则我们重新再做一个检讨，不是针对这一条啊，那没关系啊，我想我们综合一下好了。必须要先成案然后才能够去做审议。你今天不是在大会讨论了以后然后就可以做决定。我想我们整个按程序来走。那这样好了哈，
针对录音录影管理规则，我们哦就重新那个庄世才议员哦提出紧急动议，那整个要重新讨论了，赞成的请举手。2、4、6，好，那我们就送入啊小组审查。那我也希望在送入小组审查的时候，这个是属于哪一小组？财政吗？好，在财政小组啊，那也请财政小组啊，在审查的时候能够啊召集产官协哈，然后在之前做一个讨论啊。那各位议员哦，我想也可以参与啊。那其余的部分呢、啊，也可以在大会啊。我想经过小组审议修订了以后，然后送大会的时候，各位议员也可以再提出来，好不好？好，那庄世才议员的刚刚的紧急动议啊，经过各位议员的表决啊，赞成啊，所以我想就成案送入小组审查。那这个其他相关会议记录啊，请那个各位议员啊做，请议事组啊，那个把这些资料提出去。魏嘉贤议员，议长，另外还有一个哈，就是在前几天很多学生一直在反映的，就是我们没有网络直播。没有，你刚刚提的跟这有关系吗？现在有关系啦，就是。在这个部分啊，我们未来是不是能够把它做一个暂存的部分啊？存档、啊。这个，我想哦，那这样好了，把它列入在里面啊。那这样好了，我们加一个，就连旁听规则一起并在里面了、啊。OK， 谢谢、哦，好不好？好。哦，连旁听规则一起并在里面。好、哦，好，那我想哦，我们也做出一个很善意的一个回应了、啊、哈、哦。对社会各界啊，这几天对花莲县议会的一些。这个录音录影管理办法及花莲议政的一些关心啊，那当然我也希望财政小组在这一次审查这个小组审查的时候能够发文给各相关单位，那也请小组秘书啊稍微做准备，也请议事主任啊潘主任啊也稍微的准备好，继续我们的议程，接下来由每一员执行。执行时间10分钟。喂，好好好，好，委员大会员执行了，执行时间15分钟。好，谢谢。那个是不是抛牌给我放一下？把它改15分钟。好，谢谢。谢谢主席。这个是不是抛牌帮我放出来一下？速度太慢了，快一点啊！我今天要给大家看的是啊，《沁园春》，毛泽东一生最有气魄的诗啊，大家大概很久没看了，当当文艺青年了哈。我想到了我们这个年纪呢，也是应该偶尔要反省一下。我说啊，读《资治通鉴》啊，鉴王之来，知兴替，读《史记》。这个是他的文体，他叫龙马体，因为他是一个非常自负、非常有自信的人，不容易啦。这个在延安被打到东北啊，国民党追到延安东那个西北的时候写的这首诗啊，念一下给大家听哦。大家应该都是一流，前面都是做一级的这个公务人员，应该都看过了啊。再念一次：北国风光，千里冰封，万里雪飘，望长城内外，惟余莽莽；大河上下，顿失滔滔。山舞银蛇，岩池裂象，欲与天公试比高。须晴日，看红装束郭，分外妖娆。江山如此多娇，引无数英雄竞折腰。习秦皇汉武，略输文采；唐宗宋祖，略逊风骚。一代天骄，成吉思汗，只是弯弓射大雕。俱往矣，数风流人物，还看今朝。最后一个字啊，还看今朝。我们是一个小国寡民啊，我说31000平方公里，人口2000多万。这是一个13亿啊！毛泽东在当时真的是风流人物啊！我也在讲这存在主义啊！我今天站在这边，就是我活在当下。这些人都是俱往矣啊！我今天会想这些啊，刚才紧急提议庄之才，我也很感动。我曾经在花里毕业，
19岁，第一件事就是骑野狼15冲撞总统府。当时没有什么理由啊，我姐姐住在永和，我跑去玩，我发现公车到了那边怎么不能过去呢？他说是总统府。我一听就偷偷骑着这个野狼15啊，就往那边故意冲。这是民主国家，我为什么不能过去？我在未满20岁之前，我要交代自己，我要挑战威权。然后我想，我未满20，他应该不会枪毙我。我冲过去的时候呢，所有的刺刀、那个镁光灯全部亮起来，哔，很大声。小姐，你怎么往这边来？这什么地方？你知道吗？我说这是什么地方？总统府。我对不起，我是花莲来的，我不知道这个是总统府。然后呢，我以为是殡仪馆，啊、哦，小时候看着就像巴洛克嘛。我也知道，我故意这样讲。那个士兵非常有礼貌，那时候是民国68年，放我走了。我就想，哦，我们要试大体，要民主素养。这些学生在上面，到底你们有什么看不得人的事啊？民主素养是个见树不见林啊。法制室主任也要一个素养，法制室议员在讲话，你在那边窃窃私语，主席你呵斥一下好不好？还不知道我在讲他，你看，这个是不是拍过去一下？解释法条，不要见树不见林，还在讲话，主席，你们法制室主任在讲话讲不停啊，议员在质询哎，就质询两个啦。解释法条，要把宪法制的权利，下面才有广电法什么什么什么的法条。不过是规则跟行政命令跟适用法条跟创制法条，哎，有什么了不起啊？他们这上面听得怎么样？你有什么见不得人啊？所以我想主席啊，跟各位呢，大家要试大体。我今天有变流氓吗？那学生不在那边，你要去吸毒、去强奸、去捷运去杀人放火吗？啊，在这边去学习民俗的素养嘛。刚好我们大人啊，40-50岁被挑衅掉。妈惊声尖叫，受不了，还惶惶不知终日。开记者会的记者会，那边大闹的大闹，里面派系斗争，都是笑死人的，真的。巨事已了，我们100年后灰飞烟灭，没什么了不起的，要有点气魄好不好？读圣贤书所为何事啊？我看各位大家没有读圣贤书，只有我在读吗？不可能啊！我才疏学浅啊，前面都是一级主管，包括主席啊。大家反省一下，你没有年轻过吗？没有挑衅过吗？我当时看列座秘录了，我看那个左轮枪打，我好希望花你毕业去念新闻系，我采访全世界一级毒枭啊，好玩吗？不知性命很重要啊，越老越怕死啊，想到老母，想到什么，想到先生，想到小孩，那所以全世界的革命是靠年轻人啊，不管是布拉格之春。全世界你天天看电视还没有进步，真奇怪啊，有点问题啊。看是看啊，想是想，做是做，坐在这边还是跟你一样。所以我觉得哈、啊，感觉像啊，你们像一个这个八国联军下的那个白莲教，还有义和团，这不小心搞到台湾现在变成民主国家的人而已。可是你们思想跟白莲教、义和团没什么两样啊，辜负了国父武昌革命啊！你们国民党还是多数在目前。第一点啊，看到民进党执政快疯了，看到学生在上面也快疯了，你们怎么对得起人家创造民主国家？让我们今天坐在这边可以质询，你们坐在上面可以被质询啊？不就官僚吗？不就是民意代表很郭小脚吗？啊，我只是跟大家一段来分享啊。好，还是这个回到我今天质询系列大会啊，主席，那个地政处长，他请到前面来。在我上一天质询到现在，地政处长并无来跟我任何的沟通跟任何的协调。就像我讲的，有些事情啊，我看那天还在讲，一级主管法条之外海阔天空，三级主管法条之内依法行政，最怕就是法条不熟悉也不懂。那还有一个，今天再送一句，各位处长，为上至于下一不一样。最聪明跟最笨的不能移动他的心智。我也跟各位讲，政治跟地方自治法跟地方的规则是一个协调、一个办法跟因地制宜而已。如果你们坐在那边动不动就说，我认为我读了很多高考就可以当处长，请你回家赶快退休。我从第一次当议员，就很多处长跟我说，议员，我要退休了，都是谁不让我退休？
这就我现在感觉我已经第四任了，就好像要自杀的人嘛，明明要跳海的拼命写遗书拼命打电话，谁要把他救了？走了三天三夜，我不愿意自杀，为什么？看看能不能救他。不要练剑位置了，做不下去就好回家了，也不要哭，也不要骂，自己跟不上时代就好回家了。没有协调，没办法跟议员协调，也不会下来协调，有这么大？我讲这个北国庆年村，这就是共产党红军在打到西北的时候，为什么很多的文艺青年跟知识分子跑到那边，跟他做那么多的艺术那边复聘，做了很多伟大的作品。他认为你要贴近老百姓，了解老百姓在想什么，政治有这么一回事。什么叫因地制宜？什么叫做到了花莲县，必要的法条、必要的适度调整？你光是读书有什么用？会读书有什么用？有什么了不起？台大一年毕业两万多人，有什么用？来这边应该当处长吗？就可以当议长吗？你还是要了解为什么议员来这边问政，他带来了什么讯息给你？你是不是更谦虚？所有的处长都一样，你的服务不是只有一个县长啊，在县长面前啊，县长要的法条通通找给他，让人不耻啊！我常讲，我到这个年纪，我最怕就是庸俗。我希望我这辈子不要再做庸俗之事，做庸俗之人，为了富贵荣华，讨好一个人。你想想，你是民主国家的一级主管，讨好一个县长，因县长而行政，低透了脸，还不会反省。把那个潘慧做出来啊！我昨天呢，在中午我有个下午咨询，拜访了一个104岁，住在凤林镇北林里。他呢，就是因为他的土地测量，在198、97、101年把他给他看的时候，他跟他隔壁三代相处了一辈子。那你们在做你们的地级丈量的时候，用卫星定位的时候，不小心把他的位置呢，也你们测量最大的问题就是也没有叫当事人到场。然后隔壁只要不同区段，也不会一起叫来。这个老人家本来很健康，现在在卧病在床了，3年了不会走路。这是他最近拍的，非常健康。啊、哦，这隔壁是他媳妇，他们三代呢跟隔壁非常好，就是因为地震一个测量的疏失，两家没有好。啊，再把第二个相片再拿过来啊，再放，2、3张都放。这次是戒指，啊、哦，人家好好的过一辈子的邻居。你们测量也没有检讨，也没有人家说叫你们要检讨，你们没有。我看过这个测量法规，哦，今天来不及讲，哦，都说如果人家要求你们，即便是测量人员换，你还是要再换一个，里面是旧的，你想外面是新的，没事给他多了20几坪啊，那你们是地震准备慷慨买单吗？这个怎么办？局长，这可以有办法调整吗？谢谢。单位主席赖议长、哦、谢谢游议员、哦、那我想我个人应该是有很多需要检讨的地方，可是地震团队依法行政，我只问这件事可以有办法调整吗？我希望议员给予、哦、鼓励跟支持。那么关于戒指的纠纷、哦、因为每个个案都不同，那么我们会责成凤林地震事务所、哦、还有我们县政府的测量科、哦、予以关心、哦、看能不能予以协助解决。好，谢谢。还有我那天上个会期讲的，你公告地价价调整到百分之几，你先讲，你自己讲。报告议员哈，那105年度的公告地价占市价的比例是维持跟102年一样，而且低于全国的平均值20%。我那天一听啦，你不要误导。294页，配合中央政策执行评估递减第40条第4项。110年内可以到86.91%，未达目标交易价格比例，可以这个达成目标啊，所以你们非常积极啊。在本县呢，105年公告地价呢，按照下面呢来平均值少于20.50%，调整幅度为31.07%，因此你们做的这么大的调整，在全台湾是排名第7啊，跟新北市、北市是齐名啊，它只高我们1个或2个。我那天还在问你，全花莲县的所得，你们这4年当中没有调回来，你们4年是怠惰啦，人事主任不是要记过处分跟调查吗？那4年都怠惰了，4年都赶不上，突然在今年就赶上了31%，可是你们造成了多大的后果，你知道吗？
你们造成了本县税捐处105年公告地价平均调整31.07%，前县预估增加税为2亿1629万2000元。好、哦，查定数值预定会估为6亿7000万元，104年查定数字4亿5404元，成长47.64%，全台湾最高，吓坏人了，处长。我那边讲的，你没有觉得要调降吗？是，谢谢游议员哈。那我想，公告限值的调整是民国94年当年的中央政府所修的平均地权条。你是中央政府派来的，还是县长派你的？那你先告诉我这一点。在94年财政，我先问你啊，我问你的，你的回答我是我咨询，不是你自问自答哦。你是中地政司派你来的，还是县长派你的？94年的中央。那我先讲完，你不要讲。我刚一再讲，为上智与下移不移啊！你应该是上智，怎么没办法移动你的心智呢？你既然高考了，念那么多书，怎么都不听呢？我们来这咨询，你是怎样？你是不准备检讨是不是？你告诉我，你认为你这样调整的非常高兴，因为你可以拿到很多统筹分配款得到奖，给县长很高兴。给很多税捐给他用，你继续当你处长是不是？这个感谢他提拔之恩嘛、啊，是不是这样？啊？谢谢游议员哈，我想这是这个中央政府有跟地方政府有协调过哈，所以在民国94年，在谢深山县长的许可之下呢，没有，我请问你今年30%怎么办？今年30%，事实上宜兰是。你觉得需不需要协调？宜兰比我们高，全台湾最高。宜兰，所以你马上跟进变第二高，是不是？当然我们要看各县市政府的情形。所以现在是你排第六了，你为什么？我只问你愿不愿意调整，我只问你愿不愿意。一将功成万骨枯啊！你调一下全花莲县的农民跟被租房子的人，尤其是租房子啊。公告地价跟公告限制，你比我专业。这个精神之所在在哪里？你也比我专业。你今天要这样子一意孤行，眼睛往前看，也不往我这边看，你完全忽视我的存在。这样好了，我来告你。谢谢游议员，好，因为这是地价评委会评定的。不敢当游议员，因为这是地价评委会评定的。好，那我们在作业上如果有疏失的地方，谢谢指教。我讲地政处处长陈处长，尤美议员对这个议题啊非常的坚持啊。那我想这也关系到我们地方乡亲的一个权益。我希望你在会后啊，能够找个时间啊，针对着县政府现在的一些法律问题，或者你们的困难，以及未来你们到底要如何执行啊，找个时间啊，好好的跟游议员做一个沟通。我想大卫再做一个报告。我也个人在这里做一个呼吁，民主社会应该是建立在法治的基础上，民主的真谛是彼此的尊重，对人的尊重与基本礼貌是做人的基本道理，更是学校、家庭、教育最重要的一环。我们休息10分钟。
那来。休息时间结束，请主席宣布开会。继续开会，接下来由黄正武议员执行，执行时间15分钟。好，谢谢主席啊，我们的议长啊，我们的秘书长，还有我们的县府的严秘书长啊，各位主管啊，我们议会的所有同仁，我们经过这几天的这个报告。还有质询的程序啊，有很多事情啊，因为都攸关我们县民的生活，所以就累积了很多事情，必须要赶快去执行啊。那我想，我这里哈、啊、看到几个点啊，希望在未来的时间能够赶快去做啊，对我们这个其他的这个乡亲来讲哈、啊，才能够有更多的造福的机会。来看一张照片，这张照片是我们核心体育馆田径场的照片。这张照片显现了什么问题？我想先请我们的这个教育处长来看，从这张照片里面你看到了什么？谢谢黄议员对教育事务及体育场馆设施还有运动环境的关心。我在这边我看到是栏杆的斑驳，还有看到我们阶梯的漆面全部脱落了。这个脱落以外当然它也有脏污的问题。这个座台，观众的座台以及这个栏杆的锈蚀，我相信不是短时间里面发生的。那这个锈蚀跟这个破损的状况，我们教育处曾经把它列为待改善的项目吗？包议员，这件事情因为其实情况蛮严重，所以我们在104年的时候，曾经向教育部的体育署提出我们整修的经费，希望能够来进行修缮。可是体育署回复我们，他也是没有经费给我们。可是没有经费这件事情啊，有时候都在伤害我们发展体育的这种心。比如说我们的乡亲啊，参加体育盛会到这样子的场地啊，除了感觉到非常的难过之外，同时它的栏杆锈蚀的程度甚至还有一点危险性啊，如果手扶那个栏杆那个锈蚀的情况严重的话，也许它从那个看台也有三四米高吧，从那边掉下来的危险性都还在啊。所以我希望这个教育处这边能够赶快啊编列特殊的预算、特殊的经费去改善它。这个体育场从第一次施设到现在已经几年没有做这种大范围的改善了。这个场馆应该是在90年之前我们就完工，所以是90年我们体育高中就在那边设校，所以至少是90年一直到现在，中间如果有维护只是少部分的维护。我想15年针对刚才这个照片里面呈现的问题应该都没有一个系统性的维护，所以我希望这个教育处这边能够尽快把这个问题把它解决掉，让我们想要发展体育的这样子的想法至少在这个很具体的地点能够得到落实。好，谢谢。好，我们会努力，谢谢议员。另外民众关心的问题，现在有很多那个成型的管道比如说年轻人他擅长用网路他擅长用其他的县长电子信箱等等。可是我们也有很多的乡亲
他必须要借助比较传统的面对面的方式啊，所以我希望这个我们的民政处啊，在几年前参加我曾经参加的那个基层座谈啊，现在105年没有看到踪影，去年104年也没有举办过啊，这个基层座谈，他在我们各村里地毯式的举办，很多上了年纪的这个乡亲，他需要这个场合去反映他，生活周遭的一个问题哈，所以我想说，这个民政处哈，应该要让他这个基层座谈常态化，不管你是半年、一年、两年，你应该要有一个常态性的设置哈，让民众知道说他什么时间点可以去跟你们接触，直接面对那边反映问题，特别是一些年长者。跟黄政府议员报告哈，我们的基层的座谈哈，基本上往例呢只到这个村长或里长哈，那是不是要扩大到邻长或者一般的所有的民众哈？这个我们会来考虑哈，因为在我不是说要扩展到邻长层次，我是说你们过去举办基层座谈是哦，比如说在吉安就。18个村就办了大概6-7场，是哦，那6-7场盛况空前啊，很多人反映狗屎的问题，很多人反映他的路平的问题，都是民众切身关心的问题。可是如果你们没有这样子的平台的时候，也许这个声音就没有办法做互相的沟通啊、哦，所以并不是邻长的层次的扩展，而是你过去所举办的基层座谈应该予以常态化。好，这个我们会积极马上来办理。这个还有，你如果没有续办的话，我们上一次哈、的基层座谈，或是前几次的基层座谈哦，民众可能没有收到具体的回复，或是说他收到具体回复了，但是因为公文书的繁杂哦，所以很多问题的回复他并没有办法确定。来掌握到，所以希望你们尽快来举办新一波的基层座谈，好，让民众他过去所疑问的问题能够现场得到你们的解答。好，好，谢谢议员，谢谢处长啊。我现在接下来要讨论的另外一个问题是，我们大花莲地区啊，大概有1200笔的空地啊，1200笔的空地。在我们的这个环境维护的这个相关规定里面提到，住户必须要负责他周边区域的这个干净啊，周边区域如果有一些垃圾哈，应该在他每天的习惯性的整理的时候啊，就予以清理。可是我们要试问的是，那很多土地它目前是空地的状态，空地的地主。他会每天像一般的这个住家或是一般的店面的商店，每天去整理他的这个林路的部分吗？空地跟空地前面林路的这些地方，常常是很多我们大花莲地区这个脏乱的死角啊。我想这个事情哈、到目前为止几乎都问题都一直留着，根本没有。适当的改善的方案哈，那个我们的局长，这个问题要怎么改善？非常感谢黄议员哦，对于空地空屋环境清洁自治条例这方面的关系，从这个自治条例的诞生，就是黄议员呢一直大力的来催生的。那现在这个自治条例呢，从去年的8月份呢公布实施以后呢。本局呢，环保局呢，就跟乡镇公所呢来合作。我们从去年8月开始做整个这个空地空屋的清查和造册，还有了解一下他的地主。那基本上从去年，我们环保局先锁定一些大企业的部分，来跟他们沟通，做好这个所有的环境卫生的改善和空地空屋的利用。那举例来讲，几个大笔的，第一个就是第一，我想你们处理的哈是空地范围内，空地范围内。那我现在讲的重点是，空地
它跟道路的衔接点啊，他认为我空地内处理好就好了，这个马路的衔接点是行政单位应该要去处理的。现在一般的民众他可以在他至少门前写把它处理掉，可是空地的这个范围一直是一个死角。现在这个部分呢，我们也有发现，所以我们跟因为环境清洁的工作呢，执行单位是乡镇公所，所以我们也跟乡镇公所这里呢来合作，共同来努力这个区块。像105年今年呢，为了这件事情呢，我们先补助花莲市和吉安乡各一部的扫街车以外，我们也补助花莲市的300万。吉安乡呢200万的这个临时工的这种扫街工的工资，那我们会要求这个乡镇公所呢来落实这个部分扫街这个环境清洁卫生的管理这个部分。在我们的这个道路的死角哈，扫街车还是有它难以清理的部分哈。然后你们所交出去的经费啊，你们所交出去的经费，他的做法哈，他的做法比较像是择定几个道路啊，从头扫到尾啊，这个模式。可是这个模式其实对于空地前面的这些死角，你们的经费花下去，其实并没有办法有效的改善。我这边建议，因为罚不胜罚啊，罚不胜罚。我们空地也很零星，有很多是次级道路或是小巷道。我建议你啊，去打一个契约出来。去跟空地的地主打契约，打什么契约？请他赞助一些失业者啊，针对他的这个责任范围啊，去制造一些我们中高龄的就业机会，因为有很多中高龄他没有办法承担目前这种朝九晚五的这个工作啊，时间点或是等等的，可是他们认为要去扫马路啊，绰绰有余。所以我希望啊，这个地主哈、啊、也要把他的这样子制造出来的这个社会成本哈、啊，予以妥善的这个安排哈、啊。希望你们去拟定一个方案啊，找出地主来，让他愿意奉献一点清洁费，让这些清洁费成为我们中高龄失业者哈、啊、他的一个就业基金，由你们去掌控它。让空地前面的这个范围，就像一般的住家、一般的店面一样干净，这也是我们民众的需要啊。非常感谢黄议员的建议哈。那我们会后呢，我们会基于本身来研究思考这样的一个方案，然后跟召集几个地主呢，大家来协商，看看这样的方案来推行的可行性。若可以的话，我们会来推动。好，我需要你一个月后哈，把这个你们的研拟报告哈提供给我啊，谢谢。最后一点我要讲的是这个卫生局的部分哈。我们过去在南华曾经由这个吉安福伦社啊当作一个样本，在那边为南华的乡亲抽血，然后做肝的筛检啊，所以。经过这样子的筛检之后，第一个，参加的人很踊跃哦，抽血嘛哦。第二个是发现他的 B 肝、C 肝以及其他的这个肝的病变哈、哦，超出我们一般的预期。南华只是一个样本而已哈、哦，那个是社团、地方社团、公益社团去以它为样本来做的哈、哦。我希望这个卫生局能够普遍性、地毯式的。为我们全县177个村里做这样子地毯式的这个肝的这个筛检，哦，让民众知道他本身是否已经是 B 肝、C 肝以及其他肝病的这个状况，哈。请问这个副局长，你对这样子的提议，哈，你们自己有没有什么构想？是，谢谢我们黄政府议员对整个花莲乡亲的健康，哈，这个议题。事实上我们在这里要跟所有的媒体报告，这几年我们真的要谢谢黄政务议员引进了肝癌基金会，然后让我们整个花莲县13个乡镇的这个朋友都能够抽血检查。事实上透过这个检查也发现有好几位肝癌的这个病人，所以我们救了很多的这个好几个家庭。那这个问题呢，我想在今年的预算要编组明年的时候，
我们会加强这个部分来做预算的编。另外，我们也要提高我们服务的人口。那个我们花莲的癌症这个罹患率哈，其实以全国平均来讲哈，还有待改善。每筛检1000个人，其实就可能筛出几位的这个癌症的这个乡亲，所以希望你在这个癌筛部分哈，多编列经费，让乡亲及早因应哈，及早治疗，让他们这个未来的这个健康情况能够获得改善哈。以上是我的咨询时间，好，谢谢。谢谢黄议员。接下来由张志冠议员执行，执行时间15分钟。谢谢大会主席，大会主席赖议长、赖秘书长、严秘书长，还有各位一级主管，还有各位媒体朋友，议员先进，大家好。我要请教环保局局长。局长你好啊，在瑞穗乡瑞北村有一个环保局的那个柴油汽车检验站。检验站，对。他检验车子的流程是怎么样？他检验车子哈，最主要就是他会先软车以后呢，然后依法规呢的标准，他就是要前负载，就是一脚要踩到底，看他的有没有违反这个排气的这个污染。一脚踩到底是引擎转速几千转？大概应该都是4000转以上。你知道4000转，以我现在开的车子可以时速到180公里，你知道吗？我知道。对啊，一部老旧的车子，你得给吹，你得给吹，后来变成怎么样？风扇坏掉，追孤派去，那你们要不要赔人家？这跟张议员报告哈，这个案子。从我上任2012年上任环保局的时候，有很多的朋友呢就跟我们反映这个状况，因为没有人开车子是把油门一脚踩到底的啦。但是我们也跟那法规是环保署定的，我们也跟环保署反映说，事实上的层面没有人这样子开车，这样子一个检验的过程呢是不合乎这个现况。让我们建议环保署，但是环保署说，所有的污染的检测标准呢，它都是要在满载以上来检测这样的一个状况。所以在我们一直建议能够来修法，但是属下还没有修法，我们还是必须依照这样来检测，因为这几年下来确实发生很多这样的纠纷。那只要这个。我们一脚踩到底，只要发生这个车损的部分呢，我们局里就是我们是委办公司嘛哈，他们就要负责赔偿。是啊，现在我们南区的一些农民，他开的 Canda 都是柴油车，已经给他吹拍十几台啊，对不对？你们要赶快下去研究，跟中央单位讲嘛。对，我们有一次建议环保署了，说这个他们那些人只会读书啊，叫实地上叫来吹看卖者，啊，是夜敲我来吹看卖。所以我们现在哈。都告诉那个检验员，在检验之前哈，先软机一下，你先软机判断一下，哦，有需要的时候呢，再按照他的标准来调。因为有时候以前在警察机关可以用先拍照，拍照他这是乌贼车，再请他告诉他到案来检查，对不对？你并没有网子网起来，全部都进来，对不？不需要嘛，这样是扰民嘛，不是便民嘛。对啊，所以我们现在都有告诉检验员了，就是前面呢先软车一下看，那前面若是已经老旧车子已经是超标的话，那就知道了。OK 的话，我们才按标准来。那我们也一直建议数这个一定要改了，因为4000转以上的哦，真的是在道路上没有人这样子开，但是他们法规里面一直讲，就是说要满载要测这车子爬坡的前负载的有没有违反这个污染源，所有的这种，
机械的东西呢，他们一直要求这个，所以我们一直还会再继续的跟苏宇来反映呢，希望他们能够修正。电管有你讲啦，要做歹做，凊彩你也都卖甲做就好啦，好不好？好，我们会来评估的。好，谢谢，谢谢，谢谢。再过来哈，明天我要请地震处、农业处、环保局，还有地震处，早上十点哈，我们到现场来看我那天播的影片，我们来看县长的八部政策里面的一些东西。那明天早上十点，我们在议会集合好不好？局长，还在吗？十点了哈，好，一定。我个过来时间，嘉贤议员要补充。好，那请魏嘉贤议员发言。谢谢张议员哈，那我就继续来讲另外一个议题哈。我想请问一下哈，人类最忠实的动物是什么？哦，没有错哈，人类最忠诚的动物是狗哈。那首先我要请农业处、还有教育处跟环保局哈，一起到台上来。我想要了解一下我们花莲县政府针对流浪猫狗部分是有什么样的政策哈？谢谢哈。首先请教我们农业处长，我们流浪狗的一个认养的程序大概是怎么样？好，谢谢我们。简单回答就好了哈。好，谢谢我们魏议员的关心哈。我们针对流浪犬的这个管理的程序，就是说，有民众反映的话，我们会马上及时派员到现场去处理。那平常的话，就是会请公所的那个清洁队也会来跟我们配合协助。在你们的部分是这样子哈，这应该是属于环保局的业务，是哈。谢谢魏议员的指教哈。那流浪狗的部分呢，环保局是负责狗便的部分的这个清理和那个宣导维护。至于捕捉流浪狗的部分呢，是农业处的责任。现在是农业处的责任嘛哈？是。谢谢副座。那我想请问一下，我们现在县政府的所有针对之前县长提过爱狗乐园，那这个方向现在到底推行到什么程度，是有在做还是没有在做？爱狗乐园的部分，还是没关系。如果说你现在不清楚，你也不要马上回答，你把详细的资料准备好再给我。那我想要问一下哈，我们是不是有结合其他的活动在办猫狗的认养，知道吗？有，跟委员报告一下哈，这个猫狗认养，所以我们花莲县动物防疫署的同仁，他们都有利用时间，然后在一些公共出入场所，比如说像远东百货公司的前面的广场人多地方，然后再做这个猫狗认养的宣导。谢谢副座哈，跟我看的一样，非常认真在做。可是单一个单位在做，我觉得真的还不够，真的还不够。我为什么要请教育处长跟环保局长出来哈？其实环保局常常会遇到狗便的问题。很多爱狗的人绝对不会让他的狗便遗留在任何的我们类似公园或公共场所，那大部分都是流浪狗。为什么会有流浪狗？很多都是家犬繁殖过剩，那乡下的人家把狗丢到户外之后变成了野狗、野猫，野狗、野猫不断的在繁殖生长，最后被我们收容车、狗车、捕猫车带走之后，短短12天内没有人认养，又要执行安乐死，是不是这样子？是吗？好，现在是这样子的。好，在前几个会期，我有特别针对农业处的几个我们的网站、我们的认养时间跟认养的一些规定来做调整。那也非常感谢农业处哈，立即来做调整。那我为什么要请教育处长来哈？其实，在认养这个部分，从小就是需要扎根，从小就需要扎根。我们是不是我在工作报告里面有提到，是不是在我们国中、国小
端的生命教育课程里面，甚至到高中能够排入一部分对于流浪猫狗的一个生命教育，如何你如果要养猫养狗，千万不要再去做购买的行为，绝对是要以认养为主。你看看哈，这是我之前准备的一个照片哈，这全部都是全台湾的流浪猫狗的收容中心所弄出来的照片，我把它拍下来的。你想要什么狗就有什么狗，可是如果十二天过后没有了，这些狗可能没有人认养了，这些狗可能就是消失在这个世界上。我觉得这是非常残忍的事情，花了一大笔钱要去买狗，倒不如上网去好好仔细看一下，你可以认养什么狗。我曾经到日本的九州乐园看到他们有一个开放式的场域，开放式的场域里面有非常多的猫狗，很多的客人、游客、观光客也好，他可以进到里面跟狗猫一起玩。那开这个猫狗店的人，他本身就是收养流浪猫犬。那我想要给农业处一个建议，未来有机会成立爱猫爱狗乐园，也可以类似规划这样子的一个咖啡厅或餐厅，让更多的人来接触。如果他喜欢的话，他能够接受的话，他可以认养回去。他家里面不允许的话，他也可以常常来这边喝咖啡、吃饭、用餐。间接的、直接的也能够帮助这个单位的收入，来直接帮忙到我们流浪狗猫。那我要拜托环保局的部分，在社区的课程里面也能够多加一些生命教育，增加这些猫狗被认养的几率。也要拜托农业处，也能够拜托我们的一些防疫所的同仁协助我们教育处一起来把这个生命课程来落实，也能让它更圆满。我们必须要朝向人道临安乐死，我们希望能够成立最好的爱狗乐园，能够有经济收益之外，也能够让更多的人了解到生命爱狗的这个部分是多么重要的一件事情。那我想要听一下我们教育处长在于这个部分你有没有什么样的规划，自从工作报告之后。谢谢魏议员对生命教育议题的关心。教育现在是七大领域，我们全部融入在平常的课程。那对于这个是属于生命教育的课程，我们在学校都会办理世界动物日的活动。这个世界动物日是在每一年的10月4日，所以我们都让学校来办动物日的活动。我们希望学生能够养成爱护地球，然后品格热爱生命。在我们花莲县，我目前比较知道的是西林国小，它的友善动物校园做得非常的好，有非常多外县市以及县内的学校都来观摩。这样子的好的利益的生命教育，我们会秉持着教育的爱，我们会继续的推广。谢谢议员的指教。谢谢处长，我觉得这有点不太够，希望能够继续再加强。比方讲放影片，之前有很有名的一部片叫做《十二夜》，多放一些影片给孩子看，多放一些给孩子看，让他知道说原来我们不认养的话，这些狗会被怎么样处理掉。其实从小有爱心的人，有一个心理学家有研究，从小会养猫狗有爱心的人，他长大势必是不会去做坏事。如果我们从教育的根本来做起，这会直接会影响到我们社会，也会解决到我们环保局跟我们农业处在我们社会上非常多的问题。那我觉得教育的根本本质，如果从这个地方来着手的话，应该是非常的我们乐见啊。那如果要推广需要经费的话，我们可以尽量来找更多的经费来协助教育单位。那我要再拜托一下农业处，我们知道前一段时间呢，也有发生过很多清洁队对于猫狗的部分有关比较粗暴的行为，那也要拜托环保局长跟我们农业处能够规范我们相关的同仁，对于这些流浪猫狗能够有友善的来处理，因为非常多的爱猫爱狗人士，他们对于这一块非常的介意，也希望未来
是不是能够再加强我们同仁对猫狗的训练，哈，捕捉的时候的训练更人道一点，可不可以？哈，好，谢谢魏远的这个宝贵的意见，哈。未来我们的农业署在处理整个那个流浪猫犬的这部分，我们会要求我们的同仁以这个善待的方式，哈，来处理这个流浪猫犬。好，那环保局的部分呢？我想啊，这个捕捉流浪猫狗呢，是由农业处呢委托清洁队员呢来执行这个层面的。那好几次清洁队员队长会议呢，他们也一直反映了，这他说他们本身的工作呢已经很繁重，那这不属于清洁队的这个清洁的职掌里面的。他们本来想说，他们一直建议，希望这个工作呢还是要回归到农业处他们那里。那我想这个部分呢，我会去了解全省各县市的这个做法怎样。那在没有决定之前，我们会跟农业处，请农业处他们动植物防治署那里到清洁队呢来做研习，让他们指导他们如何捕捉这些猫狗，比较人道一点。好，三位局长请回。接下来由陈玉妹议员执行，执行时间20分钟。我们主席、赖议长还有秘书长，我们的严秘书长，所有团队，以及我们庞天喜的帅哥美女记者，以及我们议会所有的同事们，大家平安。那阿麦在这里哈，第一个要提的就是，先坐在那里就好了哈。我们复兴村这里哈，目前有70多户的住家哈，都是像我这个欧巴桑年纪都很大了哈，没有办法出去外面工作赚钱。那么家里呢，用自来水的话都要付这个自来水的水费，那没有钱好去缴这些费用啊。现在洗衣服哦，都要用到水嘛，那水沟的水，这些一般都是这个化粪槽的水都流到这个农田灌溉水圳这里哦，就没有办法去那边洗衣服。那现在就是说，希望我们这个原民处啊，向中央争取经费哈，原委会哦。啊，做一个这个蓄水池，在我们复兴村部落这里哈，70多户还是蛮多的哈。那这个就是要帮助我们节省一些缴这个水费的问题啦。我想做这个蓄水池，大约50到100吨哈，这样夏天的时候我们还有水好用，好洗衣服之类的。这个是非常急需的哈，土地同意书都没问题了哈，希望原民处尽速来帮我们争取这一项经费。那么另外就是，这个欧巴桑的眼镜怎么这样？我曾经提过这个案哈。在我们瑞穗这个牧野，也就是忠孝路这个地方哦，往南的部分，牧野附近啦，这个农路部分哈，不知道我们这个农业处不知道什么时候要施设哈，已经会看过了，我们的技师也都到场了哈，包含我们这个温泉路，南六路这里哈，就是往吉祥温泉这个必经之路口哈，也就是温泉路的2段呐、啊。我想这个技术帮他们执行哈，拖太久了，因为他们这个运送这些作物的时候哈，安全上的顾虑哈，希望你们技术来执行。另外就是在这个。富源村啊，第7营上方，
有包含这个文化局有到现场去看，还有水保局哈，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要执行哈，希望尽快帮我这个催促一下，以及这个最近啊鹤冈村这里哦，这个张三芝，这个讲起来是老大姐了哈，包含我们这个黄代表他们两位黄代表哦。一再的建议啦，那个地方要试设这个水泥农路面吼，跟那个排水沟啊、航管之类挡土墙吼。再来就是我们这个义里镇这边吼，我最敬爱的德武里的农路吼，铺设水泥农路部分呢、啊，以及这个松浦里还有三个地方吼，到目前还没有试设。那最近就是春日里有一个。那个老大姐也在跟我建议，就是施设挡土墙的部分哈，希望我们这个大会结束的时候也能尽速去会勘哈。那另外就是这个也是我最爱的德武里哈，上方那一户人家哈，他这里家前面是一个大排水沟啦，大排水沟哈，大概地震的时候。他那个走廊啊都裂开了，真的很危险，怕说他那个房子会往前跑下去哦，出不去怎么办呢哦。啊、另外他那个宅后这边也是一个山坡嘛，距离这个房屋只有大概5公尺而已，是怕说这个上面这个崩下来。真的很危险啦齁，主要是前面先优先去改善，看要怎么去改善比较重要啦齁，不要让我们这些农民齁苦苦在那边等待齁。其次就是我们赤科山这个湖峡农路啊，上次大概就是3月份了，我没有到现场去看啦。但是那个地方因为经常下雨啊，所以怕车子齁上去施工的时候会打滑，所以暂缓。那希望现在就是说已经夏天了，如果没有经常下雨的话，尽速帮他们试试这个挡土墙跟这个农路水泥农路部分齁，这个很重要了。我们农民齁，我是农民，真的运送这些作物非常辛苦了。那个车子一直在那边打滑，或是说怕右边或是左边都是山，这个悬崖吼，怕车子翻下去，那怎么办呢？那丢了一条生命，那家庭怎么办呢？哈，另外就是我们五鹤这边哈，这个新五段这里。要我们的义分代表也一再的在要求哈，尽速帮他们施设这个水泥农路哈。我想处长先提这个湖峡农路这个部分，麻烦一下，好，尽快。好，谢谢我们这个陈议员关心的这个农路的问题哈。那我们农业处会后会针对我们议员所提的这些。是重要的农路哈，尽速派人来去改善。那我们会先做会勘了，会勘完以后，我们会按照程序来去。对，有的做会勘了，大部分都是会勘了，但是问题是说现在是大概要什么时候去执行？好，那这部分的话，是不是我们会后以书面报告来提供给议员了解一下？不要暂缓了，我们农民真的很可怜哈。好，谢谢我们的处长。好，谢谢。接着就像那个苏花改这个部分哈，我也非常感谢我们的马英九总统，过去我们花莲县跟台东的有到这个台北总统府这边去拜托要求就是建设，让我们的苏花改施设哈，既然都已经施设到这个地步了。我是想说，县政府要继续执行，
因为花莲县也是总统的子女嘛，对不对？也是自己的孩子一样的看待哦，要有度量，是想说为我们花莲县开出一条更美好、更顺畅的一条道路哈。我是想说，希望我们的这个未来的总统就是能够女生嘛，就像母爱一样嘛，把花莲当成自己的孩子哦，能够继续尽速的把我们的这个书法改施设完成，包含这个193线，报纸上看到环评所有的这个环评委员，不准，哪有这样的？他们有住在花莲吗？哦，如果是不准的话，可以来花莲住看看，看他们住起来怎么样？哦，交通方不方便？哦，一方面这个环评过去这个书画改也是这样的情形嘛，他们用这种方式来阻挡，不是很善良的事情哈。接着就是关于这个小孩子哈，不，这个动物之类的，这个动物协会哈，蛇不能抓，有的像这个猴子啊，不是不好，他们都是很好的，但问题他们都是野生的，但是农民上山的时候哈，他也会去抓人啊，会咬人啊，那像那个蛇咬到人怎么办？我早上3点多爬起来的时候，我刚好看到电视上一条蛇把人咬得死掉了。你看，到底是动物重要呢，还是人的生命重要呢？我是想说，这个动保协会哈，要看情形。哦，如果是说在我们的农作物范围里面哈，周遭哈，我们要设这个抓这个猴子啊，或是山猪啊，应该是要核准，让我们的农作物啊能够有收获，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哈。其次就是我们的这个国小小孩子，不管是国小还是国中生哈，说实在的，我看到那个小孩子被一个自己的亲生妈妈跟客家这样把小孩子搞死掉，真的非常可怜。有的就是已经在读国小了，读国小了，或是从国小开始，你小孩子没有好好疼爱他的时候，他的心理啊又开始反抗了，长大的时候变成一个不良少年。我是希望说，在学校的时候，有的小孩子不听话，很皮，他不是学不乖，而是因为他在家里受到一些不好的对待，他在外面他就会动作就很大。我小时候也是一样啊，邻居小孩子很凶，你这样凶我就拿刀。我小时候我也是很凶的，说实在的，那时候就是说要恐吓他们，你们要欺负我，好，我就进去里面拿刀，要把他们赶走。当然我不会去那个啦，他们看到刀子就怕了，但是我不希望这样子啦。现在我是那时候受到这样的影响，心里就是被人家看得很扁了。很穷嘛，家里很穷，被人家看不起，心里就不平衡，因为有这样的那个动作。那后来呢，就是因为我们的老师很关心很爱，我就觉得说，哎呀，老师这么关心我们，教育我们这么好，我就好好改进。我的父母就说，
那一个小孩子哈，要好好上进，不要写这样子不好的动作，在父母亲的面子就没有啦。好像我们家庭教育不好啊，不要这样子。所以，我从那个时候呢，就慢慢改进自己。哦，希望我们学校哈，看到那些比较皮的小孩子，多关心，多抱抱，他们知道说啊，老师爱我们，他会学得更好。以后希望他的学业会更上进，这个也是你们的，这个教育方面的一个功劳了哈。我想社会方面呢，也希望都能关心一下我们这些，有些低收入户的小孩子啊，真的讲，生活很苦，这个动作一定是会比较大一点，所以我们在学校多关照一下这些低收入户的小孩子，即使是原住民，他也是不得已的，这个是身份嘛，是不是？所以要一律对待我们的学生，我想这样子是最重要的一点哈。其次就是，我们这个原住民这边哈，处长，为什么会再提这个原住民这个部分呢？我们的原住民保留地哈，目前还有那么多没有申请的哈，有的有申请的，但是老人家没有在种，是不是你们要建议他们造林还是怎么样？因为现在在家里都是老人家，要年轻人给他造林，造林下去，那以后他们就不用说天天在那边照顾这个种植这些造林的。其次就是在我们这个旗梅这边哈，有种那个那个叫什么黄龙，那个叫什么去慢哎，那个洛神花有没有哈？没有香露，帮他们多行销一下，看要怎么做手工艺品哦，才有卖点哦。那么那些工艺证就卖不出去，放给他烂，你说他们生活怎么过？因为我看到我们的处长哦，代理处长年轻有为，我想应该像你们这个。手机啊，一拨就知道说哪里需要什么哈，你们就帮他们行销一下，帮助他们要怎么去制作一个这个农产品哈，比如说像那个模样，类似这种东西嘛，那这样下去是不是能够销得更好？或是做果酱啊、面包啊？这个掺杂一些面粉制作一些面包，也许这个颜色方面，不用面包不用染色，这个颜色很漂亮哦，做起来的也许蛮有卖点的。我在这里啊，感谢我们议长给我这个机会，也感谢我们的县政府所有最辛苦的团队们哈，还有我们的这个媒体记者帮我们行销，我们的议员同事哈帮我很多，都支持，也谢谢你们了。最后呢，还是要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事事如意，谢谢大家，谢谢。好，谢谢陈一梅议员的执行啊。我想农业处跟原民处啊，针对着陈议员刚刚所提的问题啊，在农产品行销的部分啊，希望能够用心的、来协助啊。那我也希望会后啊，两处的处长啊，也跟陈议员议员啊做一个协调沟通。接下来由杨德金议员执行，执行时间10分钟。
主席，我想先请我们的秘书长啊上台。秘书长啊，你高处不胜寒，很少人去问你，上来一下。请教一下我们秘书长，你过去是消防局的局长，现在升格为县政府的秘书长。本席要问的就是光复消防分队过去一直在寻寻觅觅找一个新的所在地，曾经到台糖公司去接洽，希望有一个更大更宽广的土地来盖一个消防分队，但是因为台糖的土地太贵，我们也没办法去征收那么那个经费，没有那么办法征收，所以我灵机一动，本席灵机一动就认为光复警察局，不是凤林分局交通队，他现在的这个地址，他就四个人，他土地很宽，那是不是我们警察局跟消防局沟通一下，同样是公部门，我们能不能以异地异地，不要坚持自己的己见，因为消防分队因为太小，过去是警消一家，就是所以分驻所跟消防队是盖在合在一起，但是现在因为这个消防分队很多的器材都没有地方放，所以是不是跟警察局交通队这块土地做一个交换地异地啊？你认为身为我们这个县政府的秘书长，你认为可行性如何？好，赵主席、赖议长，还有我们所有一眼先进，杨远，你提这个建议非常的好啊，非常关心警察跟消防，我想谢谢你。之前我想我们也跟警察局也这个商量过这个事情，那如果能够双方面两个局都能够这个协调一下的话，我想这个对整个消防跟警察都有帮助。对，因为光复消防分队他出门，因为前面是市场，要出门真的非常方便，万一发生状况的可能要严狠。好，这个部分很长的很多的时间，所以我们是不是这样子做一个两个单位做一个沟通不要再太坚持自己的己见。不会，江局长不会。不会啊。不会的，这个我想我跟县长报告以后然后再做一个处理的。谢谢议员的关心。好好好，请坐，请回坐，谢谢谢谢谢你。接下来我要请一下我们这个环保局，你也是高处不胜寒的，很少人去问你啊。那当本席刚刚从家里过来，把一些事情赶过来，在东华大学的这个岔路里面看到环保局的这个扬尘气化的一个跑马灯，来马上翻翻我们这个贵局的这个业务报告的内容。那么我不晓得你们对扬尘气化这个计划案尤其是六七这个东北季风一来，整个花莲市都会受到影响。那中期呢是到花莲西花莲区的影响到中区，那南区的部分是因为旧管区的影响，所以几乎都是整个花莲县受到这个河川灰尘的一个影响非常的严重。那既然你们环保局有这个计划案，但是看到你们贵局的一个提出的一个报告书里面，你们立的覆盖计划，因为繁汛期之后，汛期之后，几乎所有的河川都是变成一片沙漠，比一片沙漠，所以东北季风一吹啊，整个花莲县都是这个灰尘。所以你的这个计划里面，我不晓得你们用什么样的作物，什么样的一个绿盖这个绿色覆盖，我想请教一下。非常感谢杨议员对河川扬尘议题的重视那因为花莲河川的特性，
哎，急又喘又抖，然后再加上这个七八月的时间呢，是我们这个黄姓的时期，大水台风来了的大水，所以呢，在河川养省这里，我们是要求这个河川管理单位九合体或者我们县政府建设处，在河川呢的高滩呢实施水覆和立覆这两个。现在我们花莲西出海口那里九合体，他们也在慢慢开始在做水覆。水覆就是把高滩呢，为一个一个像水溪了解你。的确，这个台风期季节过了以后，真的这个灰尘真的非常的严重。好，现在你说要结合会同我们这个河川局，基本上本局认为啊，河川局每所有百姓，花莲一些百姓要在河川里面种植一些低金作物，他都被要都取缔，他不可能人家取缔。在这种状况下，基本上你种了一个低金之物、矮种植物的时候，不仅仅是帮助了老百姓的一个经济的收益，也是间接的帮助了这个河川养成计划的一个效果。对于你地球潮川局基本上不应该去取缔那些老百姓，就种花生哦，种一些种地瓜之类的，但是河川警察常常去取缔啊，不肯人家啊在那边种，还有人家在那边养殖牛放，因为很多这个河川都是草嘛，草丛多嘛啊，去放养这个牛只的时候，他们也取缔。对于那你们这个河川养成计划是怎么样的一个结合跟配套措施，怎么样去防范？我本席的意思在这里，但是你光是从你们的报告里面，第九环河川局能不能跟他们做一个很直接的做一个沟通？可以，这个部分呢，我想我们会跟那个九合体这里呢来沟通来协调。我想他们现在大部分是有租那个地给这个瓜农种西瓜啦，那其他的部分呢，我想承租种西瓜有，但是原住民种花生都不肯，他不肯承租，很奇怪。那我来跟他们沟通研究看看是怎样的。但是你的养成计划，他们在华丽全部可以的话，除了容许老百姓种植一些低金作物之外，基本上真的没办法种植这个作物的地方，其实你应该种什么？九节芒，我们都是要求他们撒种九节芒来防尘。九节芒哈，九节芒是还不够。我跟你讲，我建议你种热带葛藤，热带葛藤它是蔓延的非常的快，所以这个概念应该要提供我们农业处应该也要做这边的也要做这样的一个基本的一个认知了才对啊。好，请回座，请回座，好，谢谢。还有一点点时间，我再请教一下我们移民处啊。时间不多了，本席上次跟移民处也跟我们文化局做一个探讨，对于我们阿美族祖先，从神话故事一到传说故事到历史故事，希望树立一个我们阿美族祖先的一个石雕像，而不是用木雕没有办法做长久。所以透过我们这个处长，你说要到跟原民会去要钱，你要到了吗？感谢杨议员关心这个我们阿美族祖先石雕的工作哈。跟议员报告，因为我有跟光复乡公所协调之后，光复乡公所已经把这个计划报给我们，那我们今天发函到中央原民会去了，就是要请中央原民会。肯定这个经费会下来吗？跟议员报告，先前是面报中央的时候是有得到面报是这么没有文了，我想不敢保证，所以我们就马上。第二嘞，时间不够了。对对，第二，假定这个经费不足来去雕一个祖先的石像的话，那我们这边县政府能不能帮挹注一些一点点？这个部分哈，因为这个这次的这个我们祭祖活动哈，
他们因为用不是部落共同共识取得的一个活动，所以他们用天神。好，谢谢啊，谢谢杨议员。上午的会议，谢谢我们严秘书长率领县府各级处长例会备询，那也谢谢各位议员提供了非常多的宝贵意见。当然，更期盼我们县府团队针对着议员所提出来的各项要求跟建议，能够审慎评估，能够给一些善意的回应。那下午有林清美议员、苏中央议员、陈建中议员、施慧平议员按顺序执行。上午的会议开到此为止，散会。